好，接下来出场的是我们今天的第3位姑娘。这位姑娘她说了，她是一个新的老嘉宾。这有点奇怪啊，老嘉宾呢是之前在我们的舞台上站过的，但是她说人家是一个新的老嘉宾，这是什么个概念呢？来，掌声有请姑娘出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史黛玉，今年22岁，我来自辽宁本溪。我的爱情宣言是：车好房好不如安全感来得好。谢谢。珊姐好，你好，王哥好。你好，黛玉。尽管长得年轻漂亮，但这就是一位正宗的老嘉宾。对，原来站多少号？原先站11号，站11号。对。哎，她站11号的时候，怎么没有今天这么漂亮呢？我也发现了，是位置不一样了吗？啊，因为今天舞台是我的。哎呦，主场当然是很霸气了，自信满满啊！好，来看一下16个小伙对谁感觉最好。好，史黛玉啊，来看一下第一个短片，了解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14季女嘉宾史黛玉，我录制了4期节目，看到有人牵手，有人告白，我真的是特别的羡慕，也希望在全城热恋舞台上邂逅我的那个他，所以我来啦。我现在在沈阳工作，因为我办事沙楞，会处理事儿，现在在我们店做主管。平时闲着的时候，我就会在宿舍里看电视剧、看电影。有时候也和室友们一起去旅游。平时呢，我还兼职做微商，卖东西，也可以赚个零花钱。每次开工资，我都迫不及待地把钱存好。我还会把一部分钱打给妈妈，我希望她和妹妹能够过得更好一些。他们也是我在外闯荡的动力。11号皮鹏。我感觉我俩挺有缘的，因为他在正选季就是在11号，我现在也是11号，但是他正选季灭我灯了，是为什么呀？上次灭你灯自己咋回事？自己不知道吗？用啥灭你灯啊？啊，因为啥？你跟我们说说，之前是怎么互动的？我说买衣服啊，我现在要买一件衣服，你感觉这衣服不适合我，你不让我买，我就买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可以买没关系，但是如果你要是买完了不穿，这就不行。那我要非得不穿呢？那咱俩观点不同，咱俩就不太合适呗。他就给我撅了，他撅我面子，是吗？他之前说他会哄人来着，是不是？啊，对。他咋说的？你问他吧。你咋说的？你当时说你会哄姑娘来着，你咋说的？我说我用我的嘴堵上你的嘴。能吗？我感觉他不像啊，做不出来呀。我看一把。这个方式挺好，但是我感觉他做不出来这种事儿。我觉得史黛玉也是话说的，这个方式挺好，但我觉得小伙做不出来事儿。我怎么觉得你在激他呢？我也觉得。下台来，在以后的生活中我会这样的。你现在行不行，兄弟？皮鹏尽管出场步伐有些沉重，但是你这个勇气，我觉得特别霸道。男人没有不行。你多想了。他从站在那儿到这儿，他就没说一句行，都是大家说行。他说咋的了？我下来吧啊！而且他下来是谁让我下来的？我下来要干啥啊？他
刚才走到那儿的时候，而且非常恶狠狠地看了一眼6号刘畅。刘畅，你看到他的眼神是什么意思？我看到了他的眼神，就想说你行你下来，我不行。就是特别有想讲起那个故事，就是说，不知道这个勇敢的一个男子跳下了河，这个男子上了，谁推我下去的啊？就这种感觉啊！你是怎么勇敢的走到这儿来的？你跟我说一下，你现在啊，谁忽悠你下来的？我很自然，我愿意下来呀。真的呀！哎，那就好。皮鹏，那你下来干嘛来了？你下来干啥来了？跟女嘉宾互动啊。互动啥呀？啊，互动啥呀？音夏老师，下来互动什么来了？比如说生气怎么哄他嘛？啊，对，生没生气？生气了？真生气了？嗯，你想怎么办？我不知道啊。我带你去吃好吃的吧。吃啥呀？你想吃啥呀？啥也不想吃。我给你做呀。不想吃。我给你做也不想吃。嗯。那你想干什么？那你想干什么？不嘟嘴了，不嘟嘴了。嘟嘴！哎呀，嘟嘴！你把我们皮鹏给难为坏了。你一看皮鹏，你就会知道，绝对是一个乖乖男，对吧？我就感觉他做不出来那种事儿嘛。哎，尽管拿这些好吃的都堵不上你的嘴，尽管这嘴看来是堵不上了，但证明人皮鹏这小伙靠谱。是。谢谢王哥。好，谢谢皮鹏，谢谢，可以啊，谢谢，好啊，来。